爬点小坡，慈济志工要拜访的独居奶奶恰巧洗好了衣服。哇呀！膝盖，志工看得不忍心，奶奶勇敢的笑容反而安慰了志工。厦门漳州共104位慈济人分27组，在连城县进行冬令出访，对老人家万般疼惜。因为小孩很少回来，那你就可以把我们当成是自己的小孩来看你，哈，来看妈妈，哈，好看，来看你。年轻人大多往外县市谋生，难得巧遇，志工分享近思语，让亲子之间增添温暖。妈妈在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尽一点孝道。我们师父说一句话说，行善就是做好事，行孝不能等。协助方言翻译的连城县乡亲罗寿林第一次参加就流下了眼泪。我们慈济家人不会怕说，哎呀，这个都是一个癌症晚期了，我们还给他拥抱，我们师姐是吧，很亲切很关怀的，然后这个病人也哭起来了，在这一点上真的让我很感动。年年拜访确实了解贫困家庭的需要，陪着慈济志工的村干部和在地乡亲都深刻体会到，在连城应该号召更多善心人投入志工行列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福建报道。21岁女孩瑞